啥也不干就能月入80万。停更快2年的李子柒账号目前在油管上每月的广告收益依然可以达到 78.5 万元。截至目前，该账号发布了128个视频，总播放量达到 29.2 亿次，观看粉丝超1740万。而这只是他一个平台的收益。李子柒与李佳琦、小杨哥等网红不同，他不直播带货，只发作品赚流量的钱。那他的作品为啥有这么多人看呢？特别还有一大部分是外国人。有人说是因为他的作品都致力于传播中国传统文化，在他的作品里，人们感受到了生命的美好，放下了浮躁，游离于田园之间，草木花香，鸡犬相闻，柳暗花明，阡陌交错，精耕细作，炊烟袅袅，村酒野蔬，刀耕火种，心灵手巧，每一帧都如仙境一般，每一帧都是一幅美丽的中国山水画。有人说李子柒是当代的陶渊明，让诗人在繁忙的现实世界里得到喘息，同时他也让世界的朋友都可以看到了这了不起的东方味道。所以他在全世界都有许多粉丝，但在2021年9月以后他就彻底停更了，直到今年的9月15日，李子柒终于露面了。春种秋收，大地流金，大家好，我是李子柒。他一露面马上就登上了各大平台的热搜，这次不是在自己账号发视频，而是以中国农村青年致富带头人协会中国农民丰收节推广大使的身份出现，为中国第六个农民丰收节发声，呼吁大家像他一样回到农村也会有一番大作为，同时也预示着他即将开始更新他的视频了。这真是一个令全世界人民都欢欣鼓舞的消息啊。只是让人不解的是，他为何会停更两年多呢？有人说是他背后的 NCN 机构太黑了，事实真是如此吗？像他那样拍乡村生活的博主很多，为啥他就能火到国外呢？有人说是他多才多艺，什么都会，那他为何什么都会呢？他有着怎样的成长经历呢？他又是如何当上网红的呢？1990年，李子柒出生于四川绵阳的一个农村家族，本名李佳佳，从小父母离异，之后一直跟随父亲生活。6岁时父亲也去世了，结果被继母拽着头发往水沟里打到半死不活的，爷爷奶奶可怜他，便把他接回乡下生活。李子柒的生活虽然过得清贫，但有爷爷奶奶陪伴的童年过得还算快乐。他每天跟着做乡村厨师的爷爷学会了编竹篓、蒸笼、砍柴、种地、烧菜、织布、酿酒等农活，同时童年积累的生活技能也为他以后从事短视频埋下了伏笔。不幸的是，噩耗再次降临，在他上5年级的时候，爷爷突然去世，生活的重担全部压在了奶奶的身上。为了缓解家庭的压力，年仅14岁的李子柒不得不辍学外出打工。孝顺的李子柒也想凭借自己的双手让奶奶过上安稳的晚年生活。在辍学以后，李子柒曾经干过很多的工作，他曾经在饭店中当过服务员，每月工资300元，却每天都要洗成千上万个盘子。我14岁就出来打工。你10岁出来能做什么？当服务员，一个月的基本工资是300块，然后偶尔有时候打烂一个杯子啊，打烂一个盘子得赔，然后就拿到手200多块。刚开始他因为没钱只得露宿街头，靠着一股毅力度过了一个个寒冷的夜晚。他也曾经在夜店为人们打碟，在帮助别人释放压力的同时，也给自己所面临的痛苦寻找一个宣泄口。后来是因为我跟师傅去学了打碟，因为我去学这个，说实在的，可能也就是为了活下去吧。只是那时谁也不曾在意，这样一个平凡的农家女孩已经经历过如此多的艰难困苦。在李子柒22岁那年，奶奶得了一场大病，这让她非常的担心，因为她不想再失去自己在世界上唯一的亲人，因此她放弃了城市的喧嚣生活，再次回到了农村，陪伴在奶奶的身边度过每一天。上天对每个人都是公平的，李子柒虽然经历了很多苦难，但她也掌握了很多的生存技巧。当在你面前关上一扇门的时候，总是会为你打开一扇窗户的，只要你不断的努力，终将会获得上天的礼物。刚开始她也跟随着潮流开启了淘宝店，但生意惨淡。2014年，在弟弟的影响下，开始接触了短视频。刚开始只是在网络上发布一些无厘头的视频，摸索一段时间后，他便转而拍一些自己真正拿手的事，比如做饭。而有时一条视频则要拍上好几天，因为条件艰难，他一个人要承担一条视频的全部流程，包括起稿、脚本、拍摄、出镜、剪辑、发布、总结等。2015年，李子柒经过认真考虑后，开始自拍自导古风美食短视频。早期他的视频虽然创意有余，却质量一般。而在拍摄内容的选择上，与奶奶生活在一起的李子柒选择了最熟悉的农村生活。其最初设定的话题取自俗语“四季更替，适时而食”，后来改成了“古香古食”。期间，他曾用了1年多的时间还原文房四宝在古代的制作过程，也用古法制作过手工酱油，甚至以一人之力在院子里用木头和竹子搭了一座茅草棚和秋千架。李子柒的性格非常坚韧，既然决定了拍摄的古风主题，他就下功夫琢磨各种古法技艺，
其实这些技艺他也不是生来就会，而是花费了大量的时间与精力用心钻研。对于李子柒来说，没有一段路是白走的，走过的错路越多，脚下的前路就越发平坦开阔。2016年新浪微博推出了扶持内容原创者计划，李子柒则成为了受益者之一。3月因为发布在美拍上的桃花酒特写模糊，他便去请教美拍特效视频制作达人密码大叔，并在之后拜其为师，学习更多的剪辑方法。李子柒也在他的建议下购置了一台旋转平单反相机，而一些高处俯拍的角度他还得爬上树，用树杈固定才能完成。后来锅碗瓢盆板凳和石头也都成了他的固定工具。4月他的樱桃酒突然被美拍的 CEO 点赞，还被推到了美拍首页的热门。那天是4月25日，李子柒截图留下了这一历史性时刻，这对李子柒产生了极大的创作动力，他把更多的心思花在了钻研短视频上。7个月后，李子柒拍出了首个爆款视频兰州牛肉面，全网播放量5000万，点赞数更是超60万，由此李子柒正式走红。其实为了拍摄这个兰州牛肉面，李子柒特意前往兰州拜师，学习了1个月的拉面手艺。视频做得越来越好，李子柒也总算不用一个人做所有事情了。为了保证视频的质量，他请了一名专业的摄影师和生活助理，3个人的团队就这样组成。2017年4月，李子柒制作秋千的视频在美拍上点击量突破1000万，全网播放量达到了8000万，点赞超过100万。那时每天都会有几十个广告商找上他。2017年7月为了能够更加前进于创作，也为了能给用户带来更多更好的短视频，李子柒和杭州微念携手经商以后联合成立四川子柒文化传播有限公司。李子柒负责视频内容输出，持股 49%， 杭州微念持股 51%， 负责账号变现。这个持股比例也为后面的纠纷埋下了隐患。而且随着李子柒的走红，他也迎来一大波网友的攻击，质疑他背后有团队操作策划，而他只不过是个演员罢了，他们并不觉得这个瘦弱的小姑娘有这么大的本事。对此李子柒发布了自己的创作过程，将自己的策划文字思路一一公布，但效果甚微。其实只要干过农活的人都可以看出，虽然李子柒长得眉清目秀，但双手却非常粗糙，这就是最好的证据。经过一段时间的调整后，李子柒决定不再关注网上的言论，只想做好当下的事情。为此李子柒专门发了一条视频20000余条素材，来来回回按动开关4万次，按每条素材走25步来算，走了约260公里。他不求你能喜欢，但求能给努力做内容的自媒体人最基本的尊重。也是在同年年底，李子柒在入驻抖音的同时，也在海外 YouTube 平台注册了一个账号，将每期更新的视频也发布到外网上。除了发布视频，连一句其他说明都没有，也没有特意在视频里加上字幕翻译。3个月后，他的 YouTube 平台账号粉丝量却突破100万，李子柒被外国人称为神秘的东方力量。他们不知道为什么面包窑里没有火，食物却能烧熟，也不知道中国的古装竟会如此神奇。李子柒通过视频展现出了中国的劳作之美，将中华传统文化传播到了国际，引得无数外国人惊叹向往，真正做到了文化输出。就连央视新闻都忍不住要点评夸奖，没有一个字夸中国好，但他却讲好了中国文化，讲好了中国故事。李子柒的视频无疑向世界打开了一个传递中国文化的窗口，让世界各地的人开始了解中国传统文化，开始喜欢中国，喜欢中国人。并且在2019年5月，李子柒以受邀嘉宾的身份出席亚洲文明对话大会，访问了马来西亚皇室，将自己亲手制作的文房四宝赠予了国王。这一时刻，李子柒不再是一个小小的网红，而是中国文化的宣传大使，为中国文化输出贡献一份力量。只是网红千千万，为何就李子柒能火到国外呢？或许是他的作品描绘出美好的令人神往的田园牧歌生活，他更是把对这种生活的热爱刻在了骨子里。李子柒的视频不仅仅是美术和手工艺品的展示，更是对中国传统文化的传承。他通过视频向世界展示了多元的中国之美，在他的视频中每一帧都宛如仙境一般，带你穿越山谷、溪流、竹林、四季美景等，让你陶醉。即使是在钢筋水泥城市中的我们，也能在其中感受到一丝温暖和治愈。而他那一身本事更让人钦佩，要不是他，我至今还不知道没用的葡萄皮还可以用来做成衣服。从葡萄皮到制成葡萄染色剂，再到给布料染色、固色、清洗、晾晒，最后制作出来的布料颜色不仅有通透感，还有满满的自然气息，是科技颜料无法比拟的。接着再以精湛的裁缝技艺，一条仙气飘飘的裙子就做好了。而他的本事远不止于此，从凿面包窑、做竹子家具、制作文房四宝，再到烤全羊、酿酒等等，仿佛没有什么是他不会的。正如网友所言，只要你想得到，就没有他做不出来的东西。而他的用心也深深触动着每个观众的心，他的每个视频都耗时良久，一果一素均从种子开始，
为了做蛋黄酱，他从养小鸭子开始；为了给年迈的奶奶做一床蚕丝被过冬，他从养蚕开始，展现了手工蚕丝被从养蚕到成被的制作全过程，小小双手却满满绝技，无不让观众佩服。而国外的网友也感觉到李子柒活出了中国人的精彩和自信，让全世界深刻体会到中华文化的魅力和博大精深。2019年8月，李子柒成为了成都首位非遗推广大使，并在超级红人节上获得了最具人气博主奖、年度最具商业价值红人奖。12月5日，其在 YouTube 平台上的粉丝数达到了735万，而在该平台上，他每个视频的播放量都在500万以上。随后，李子柒的经历也受到了包括人民日报、新华社、共青团中央、中央电视台的评论与肯定。12月14日，他还获得了中国新闻周刊主办的年度影响力人物荣誉盛典、年度文化传播人物奖。种种荣誉都在昭示着李子柒的成功。2020年6月，李子柒的抖音粉丝数突破4500万。另外，他的微博粉丝数量也超过了2000万，外网 YouTube 粉丝数量更是超过了1000万。与此同时，李子柒也开通抖音小店，不到一年，李子柒品牌月度销售额已经稳定到5000万以上的规模，而在 YouTube 的广告分成每年也将近1300万。但这只是他商业价值和赚钱能力的最直接体现，而他不知道的是他背后的杭州微念在李子柒爆红后马上融资，另外控股的多家子公司售卖子柒品牌的系列商品，而杭州微念也因为李子柒这个 IP 估值暴涨到了50多亿。微念老板刘同明二世的股权也价值10个亿，但子柒在杭州微念是没有股份的，也就是说子柒只是在打造 IP 的公司持股，在其他真正赚钱的公司却没有股份，就连商标和品牌都属于杭州微念的。挂着他名字的爆款螺蛳粉年入10个亿和他没有关系，杭州微念融资多少和他没关系，将来上市了更和他没有关系。如果不是子柒名气过大，获得舆论支持，恐怕最后只能落得一个替人打工的下场。也正因为这样，2021年7月，李子柒与背后 MCN 机构杭州微念因利益问题闹上热搜。李子柒的助理当时回应，柒姐这几年埋头做内容，忽略了很多现实问题。于是李子柒和杭州微念对簿公堂。过后李子柒便不再更新作品，不少人惋惜昔日博主就这样消失了。要知道2021年正是带货最火爆的一年，李佳琦在这一年更是狂赚 18.5 亿。如果杭州微念没有对李子柒如此不公，或许这两三年他们赚得更多。这两三年来，如果李子柒持续更新作品，加上有官媒的支持，或许如今全网粉丝第一的就不是疯狂小杨哥了。即便他有将近2年没有更新作品，但他在 YouTube 的每月广告收益依旧有 78.5 万元。另外，关于他品牌的商品也一直在售卖，他在抖音和西瓜视频等平台的收益也不会太差。不过好消息是，2022年12月，李子柒与杭州微念双方发布了和解公告。从结果来看，李子柒胜利掌握了话语权。如今李子柒的再次露脸，让我们看到经过一年多的官司处理，他的声音变得浑厚坚定，这些事也磨练了他的心智，让他更加坚强。李子柒透露，未来他会用自己的方式带来更多的优质内容，传播中国农耕文化，讲好中国乡村故事，让我们一起期待李子柒复出后能带来更加精彩的作品吧。同时李子柒成功的人生也再次证明，只要内容好，不怕没柴烧。